以赛亚书二章预言，在末后的日子，万国万民都必来锡安敬拜。国度基业将在11月5号到14号举办10天9晚的荣耀新人经典走进以色列之旅。此次经典之旅共有三大亮点。第一大亮点是我们将观光经典的旅游景点，包括令人心醉神迷的耶路撒冷，参观举世闻名的耶路撒冷老城区，特别是犹太人和列国游客都要前往的西墙，参观历史古迹大卫城，犹大帝的神秘苏西亚，耶稣复活之地空坟墓，耶稣取老祷告的克西马尼园和即将再次降临的橄榄山。我们还将漫游加利利湖，参观耶稣时代的会堂，并前往约旦河受坚信礼，参观犹太人生活的基布斯，去体验死海漂浮的乐趣，还会去大卫藏身之所，迷人的隐基底。第二大亮点，我们将有关爱犹太百姓的文化活动，我们会去希伯伦参观亚伯拉罕、萨拉、以撒、雅各和利亚的先祖所葬之地，这是一场寻根溯源之旅。我们会邀请当地的犹太拉比分享他们是如何扎守在耶和华神给先祖应许之地的神奇故事。我们会参加万王之王事工在耶路撒冷的周日聚会和周六为以色列的祷告聚会。我们会与弥赛亚信徒一起庆贺，领受一个新人的祝福。除此之外，我们还将出席以色列精锐部队的纪念活动，面对面与以色列士兵互动。我们会参观在耶路撒冷全球极负盛名的高科技公司园区，了解现代以色列的科技发展。第三大亮点是，此次行程我们将全程住在安全舒适的犹太社区酒店，享受健康丰富的洁净佳肴。我们还会一起在传统犹太区的耶胡达露天市场购物，感受当地犹太人真实的生活。此次的行程将安排中文导游，名额有限，抓紧时间报名哦！在6月20日之前报名，则享受$50优惠。首先，我想要感谢每个月支持我们的会员，真的是非常感谢各位一直以来支持 AI News 爱报道。我们要抵制的企业有非常多，迪士尼、Netflix、HBO 各式各样的影视平台，那些脏公司想要洗脑你的孩子。所以说，在我们开始之前，请你直接到我们下面参加我们 Coffee 的会员，直接的来支持我们现在做的事情，不要把你辛苦赚的钱送给恨你的公司、恨你的小孩、恨你的家庭、恨你的信仰、恨你的价值观的公司，请拿你的钱来支持我们这个传达正确价值观的频道。我们希望大家可以跟我们一起进步，一起改善自己的人生，一起传达正确的价值观。加入我们的会员之后，就可以参加到我们 Discord 的聊天室，里面100%都是跟你一样志同道合的人。不只是这个样子，现在我们还有一个特殊的群组，我们会在我们 Discord 聊天室里面。你想要 homeschool 你的孩子吗？ homeschool 的资源要从哪里来呢？我们请得到了两位母亲，就是之前上节目的 Sunny 跟 Lily 两位 homeschool 达人，跟你一起来夺回你孩子的教育权，一起翻转这个时代。请帮我们留言、按赞、分享这个影片，当这个新闻频道的后盾，让我们可以一点一滴的翻转这个时代，从自己的家庭开始建立基督的价值观在我们的社会里面。我是 Ethan， 欢迎回到今天的 AI News。 今天一开始，我们来讨论一个轻松一点的话题。有一个网络影片最近爆红了，有23000多次的转发，有非常非常多的留言。这个影片的标题叫做《曼妙的时刻被拍下来了》，一只鲨鱼带着一只受伤的海龟到一艘船上，这样子船上的人才可以救它。然后呢，就放了一个影片，就是一个鲨鱼 ，OK， 嘴巴上咬着一只海龟，然后呢游到一艘船上面，因为这个海龟呢脖子上有两条绳子啊。多说无益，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影片。Oh my God! Look, a shark is carrying a turtle on the sea.
Riding the wind and waves, after seeing human ships from afar, the shark worked hard to escort the turtle over. With the assistance of the shark, the turtle struggled to pounce on the steps of the ship. This incredible scene happened to be discovered by the boy on the ship. After confirming the discovery of sea turtles by humans, the shark turned around and left gracefully. The boy believes that the turtle must need help when it actively approaches humans, so he caught the turtle out of the water. Seeing the help of humans, the helpless turtle left tears of emotion. Originally, the turtle's neck was tightly restrained by a thick rope. Warm-hearted boy carefully examined the turtle's wound. Just lightly stroked the turtle's neck. The turtle immediately began to struggle in pain. The boy first flipped the turtle upside down on all fours. It can be clearly seen that two ropes have been deeply embedded in the flesh. The turtle must be in great pain. It looked at the human beings in front of it with tears in its eyes. 好了，够了，反正就是一只姓斯加摩尼的这个鲨鱼吧，或者是看着什么 Finding Nemo 那个就是不吃鱼的那个鲨鱼，不知道 OK。然后呢，就看到了一只 OK Jesse Smollett 一样 OK 被川普支持者攻击的海龟，被放了一条绳子绑在脖子上，反正就是一只善良不杀生的鲨鱼，远远的看到了一只海龟 OK， 它脖子上有个绳子，然后旁边又有一艘船。就引发了他正义之心 ，OK， 心里一个自觉就说我要做什么，但是我心有余而力不足啊 ，OK， 我想要砍断那个绳子，但是我只有鱼鳍 ，OK， 鲨鱼才有的东西，所以呢，我一定要把这只海龟送到带到那艘船上，这样子人就可以帮助他了，因为人有这个大拇哥跟二拇弟可以用刀子或者是剪刀。那这个影片。当然是 OK， 希望不需要我告诉各位，当然是假的。这个是两个完全不同的影片，一个是一堆美国的渔夫从鲨鱼的口中救出来一只海龟，另外一个是一堆印度的渔夫在把一只缠在他们渔网上的这个乌龟剪下来，然后他们刻意的把这两个影片剪辑出来，造成一个假象，好像是这只鲨鱼在救这只乌龟一样。说真的，我本来就没有很喜欢那样子的影片，我不懂为什么会有那些一天到晚在那边说什么哦，不要干扰生态环境的那些绿化人士，会把鲨鱼捕到的这些猎物从鲨鱼的口中夺走，然后好像自己是做了什么伟大的事一样，好像拯救了一条生命一样，好像就是鲨鱼就是应该饿死，然后只因为 OK， 你觉得海龟比较可爱一样。只因为在你的脑子里有一个动物社会的金字塔，所以说你就要把鲨鱼的食物夺走。那这让我想到另外一个影片。So some of you just don't believe that my dog's a vegetarian, so I have this set up right now for you guys to see. We have this really gross, it's like a beef, like dog food, and then I have this delicious green salad. So I'm gonna bring her out and we're gonna see which one she likes.Also, my dog is very healthy. She loves greens. She loves her salad, and I don't force her to eat her salad. It's what she likes. Come here. Okay. Okay. So this is Bonnie. She is my little vegetarian. Okay. Now, no. Don't eat that. No. Eat that salad. Look, salad. Do we need the salad? Here, pick one. No. No, Bonnie. No.对，没错，就是这么的愚昧。OK， 我们要知道是，当我们夺走一个动物的时候呢，就是让那个动物饿肚子。OK， 或者你就是可以确保另外一只动物会被那只动物吃掉啊。就是你如果介入了动物食物链的话，你只会确保就是那个掠食者一定会去吃一只原本不会死掉的动物而已。不管怎么样 ，OK， 在佛教来讲，你都是在杀生哦。OK， 但是。这不是我想要讨论的重点，我想要讨论的是成千上万的人会把这个虚假的影片当成是真的，会有一堆婆婆妈妈在那边说，哎，对不对，你看动物也很有灵性的，然后你看他们也会这个，对不对，他们会转发 OK， 放一堆什么佛教的音乐在上面，放个莲花，然后再写个什么啊，动物也都了解，冤冤相报何时了了，天哪，这个东西好暖心哦之类的东西，他们真的会相信他们看到的东西，真的以为一只鲨鱼救了一只乌龟。那对，这个就是我们在面对的东西，我们的社会不只是我们社会的人很好骗，而且是非常非常的
no ni no koru， 而且他们什么都可以相信，什么都能信，而且这是一个真实的数据 ，OK， 是有研究的数据。我们的 IQ 智商正在降低。2006那个电影《Idiocracy》或许是史上最真实的预言电影了。我们真的在变笨，这个不是在开玩笑，也不是在骂任何人。你有没有有时候走在大街上，然后看到有些人，然后就会觉得说，现在的人怎么都这么 no ni no koru 啊？这不是你觉得的，是有科学根据的，是有研究过出来这个数据的，而且是不只是在网络上而已。OK， 在网络上你可以看到这些愚昧的东西。OK， 圣经的字哦，我没有在骂脏话哦。你可以看到愚昧，但是这并不是在你生活当中。这个是我们一个社会其中一个问题，就是人是愚昧的，而且他们什么都可以相信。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社会当中，我们活在一个幻想的拟人化的迪士尼的世界里面来看我们这个世界上的这些动物，我们把动物当成是跟我们一样是理性的生物，然后可以沟通的，而且是有情绪的，然后我们没办法相信为什么他们不会这个样子，为什么动物跟我们不一样，为什么我站在窗口唱歌的时候，鸟不会在树上站一排跟那个睡美人那只猫头鹰一样白天还出来跟你一起唱歌。我们要知道就是人是不同的，我们有灵有魂，我们是被神特别吹气的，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会住在城市里面，我们会有文字，我们会有文化，我们会制作艺术，我们会写诗，然后现在我们会活在一个政府下面，就算左派想要摧毁我刚说的那所有的一切，但是至少我们现在还有这些东西。这些东西在动物世界里面，鲨鱼、狮子、老虎、狗都是没有的，因为我们不同，我们才可以这个样子思考。我们可以看到一只在挣扎当中的动物，然后说我想要来帮助这只动物。那我想要讲这个新闻的原因，不只是因为 我想要讲说我们在变笨，然后点破假新闻，让大家在微信跟 LINE 上面不要再传这么愚蠢的东西。我还想要说的一点就是，当我们高举动物的时候，我们其实就是在贬低人。当我们把动物看成跟我们一样的时候，我们其实在做的事情就是在把我们看成跟动物一样。为什么这个世界上会没有伦理道德？为什么左派会觉得说我们被信仰、文化约束？为什么会认为说人应该要随便享受性爱、随便打砸抢、随便吸毒啊？这个世界不应该有什么罪的定义的？其实就是因为我们放弃了我们身为人的神圣性。我们放弃了圣经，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当我们不相信神的时候，我们的社会就会变得越来越 no ni no koru。 那讲到人慢慢变成动物，我们就来欢迎这个 AI News， 大概是最混乱的一个月。OK， 这个月是我最有可能不小心说出各位不喜欢的字眼的一个月，就是庆祝这个人变成动物的一个月。左派在刻意攻击保守派的阵营，这个是大家都知道的。只要你公开说你是保守派，你就会被攻击；只要你是个男人，你就会被攻击。我们的体育项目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大家都知道，我是一个完全不看体育，也不参加任何体育项目的一个人。我唯一喜欢的就是棒球，因为棒球是一个代表美国的一个东西，每一个人都可以参加，努力的话每一个人都可以变得很成功，而且一定要团队行动，而且一定要有非常深远的策略。打棒球的时候你不需要一定要是什么190，或者是你一定要可以举200磅才可以。跑得快的话你可以有你的位置，丢球丢得准的话你可以有你的位置，那个球可以打很远的话你可以有你的位置，高矮胖瘦任何一个国家的人都可以一起打的一个运动。对我来说，棒球这个运动是美国代表性的核心价值之一。但是棒球跟其他运动一样，开始觉醒了之后我就没有再看了。说真的，我也没有时间去看任何的运动，我真的是搞不懂时间这么宝贵、这么不够用的情况下，怎么会有人花时间去看运动呢？但是对我来说，棒球的体育精神上面基本上还是一个非常美国的一个活动。前一阵子我们这边LA 道奇队 LA Dodgers 为了庆祝骄傲月，邀请了一堆我不知道啊，这个新闻我当时没报，但是呢我看的实在太恶心了。不过骄傲月我就来让大家也恶心一下。
understand that the Dodgers are sticking their neck out a little bit in associating with us, and we're extremely gratified that our own community spoke to them and said, yes, they look funny, but they do good work. Learn more about them. The sisters, known for their charitable work through the LGBTQ community, but it is their style of dress, appearing in drag, describing themselves as, quote, queer and trans nuns, that ignites the controversy, leading the Dodgers to first uninvite the sisters last week after the fallout from the sharp criticism by some Catholic organizations, claiming the sisters are a mockery, a claim the sisters flatly reject. 反正就是道奇队邀请了一堆变性人来变装的这个修女来表演啊，还是颁奖还是什么的，然后天主教的人反应了之后呢，道奇队就取消了邀请。之后 LGBTQ 的人过去威胁，然后道奇队又重新邀请了这些修女 ，OK， 这个来去帮他们弄一个颁奖典礼。我不知道道奇队的人是怎么想的啦 ，OK， 道奇队的球迷我认识很多，非常多的墨西哥人，非常多的天主教，他们真的就是不在乎或是不了解他们的球迷。啊，这个是其中一个这个棒球觉醒的。那另外一个是一名球员，是多伦多 Blue Ray 的球员，叫做 Anthony Bass。他发了推文，然后说骄傲不好哦 ，Pride 不好哦，然后他就被 LGBT 的人攻击了。现在他出来道歉，让我们来看一下这可悲的一幕。Yesterday, I made a post that was hurtful to the Pride community, which includesfriends of mine and close family members of mine, and I'm truly sorry for that. I just spoke with my teammates and shared with them my actions yesterday. I apologized with them. And as of right now, I'm using the Blue Jays resources to better educate myself, to make better decisions moving forward. The ballpark is for everybody. We include all fans at the ballpark, and we want to welcome everybody. That's all I have to say. 那首先我们先来问一个问题 ,OK?什么是 Pride Community? OK, 骄傲社群这个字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被他们使用的？我们现在都已经不用就是同性恋、双性恋、变性人那些东西了 ，OK, 是直接使用 LGBT 了 ，OK。然后现在他们还要叫什么骄傲社群？那我说过很多次，我住在洛杉矶二十几年，我读的是服装设计，全校大概90%是女的，那男人里面有99%是有特殊性癖好的男人。那我在那个学校里面，我在那个大学里面是唯一的一个，基本上啊，我不认识其他的，基本上是唯一正常的男生。我不认识任何一个人会用 Pride Community 这样的字来形容他 ，OK。骄傲是天主教这个七宗罪里面最严重的一个罪。骄傲是自我崇拜、自我满足，让自己越变得越来越像撒旦，越来越堕落。骄傲是拒绝相信事实，是非常有侵略性的一个东西，在社会上是一个攻击一切良善、一切美好。绝大多数的美国人不会想要穿着连身的六色旗在这个 Target 里面逛街，但是因为很男人的人 ，OK， 玩着代表美国体育项目的这个运动 ，OK， 多伦多，这是在加拿大，但是差不多了 ，OK， 是 MLB 大联盟。现在就连他们都必须要向尼布甲尼撒的这个雕像下跪。问题就是为了什么？为了钱？为了你可以继续打棒球？为了你可以打职棒？你就要把身为神的形象丢弃，穿上撒旦教的这个骄傲，这位 Anthony Bass 出来声明，让我真的，我讲这个新闻不是为了吐槽这个球员，而是因为我们需要好好的检讨我们自己。各位如果还记得的话，基督徒对这个故事应该一点都不陌生。门徒彼得 ，OK， 天主教的第一个教宗 ，OK， 在我们的神，同时也是他知道的神，他知道是神的儿子 ，OK。知道、认识、了解他是弥赛亚，他才刚在一座山上跟摩西还有以利亚飞在空中开完会，然后耶稣就跟他说：“你在鸡鸣之前会不认我三次。”然后呢，彼得就说：“怎么可能啊，大哥，对不对？大兄啊，我死都跟你在一起啊，对不对？对不对？你说啊，对不对？哈，苏哥。”然后呢，当火烧屁股的时候呢，当威胁发生的时候呢，就连彼得 ，OK， 彼得哦 ，OK， 跟耶稣天天妈吉妈吉的 ，OK， 都三次不认主。那刚刚被他这个棒球员被指责的推文，
到底是什么？其实是一个影片。Reason biblically why I believe Christians ought to be boycotting Target and Bud Light and any other corporation that's pushing the things they're pushing.I think a lot of people make this into a political issue, or they say, oh, what's the big deal? If, you know, is it really going to make that big of a difference if I'm shopping there or not shopping there? Here's what the Bible says. It tells us what to do as Christians in Ephesians chapter 5. It says this, take no part in the unfruitful works of darkness, but instead expose them, for it is shameful to even talk of the things that they do in secret. So what does that mean to take no part? Well, what's Target do? It's a business. They make money.They sell things. And to take part in that is to take part in that God of Mammon that they're serving and to take part in the darkness that they're purveying and getting out to the world and shoving into children's faces. And to take part in that is to give them your money. And I believe the Bible gives us radical precedent to say, no, we are running from that. And to instead expose those things. To shout it to all the people that have ears to hear that this is evil.This is demonic. We won't stand for it. We're not going to go to the stores anymore, and we're not going to give them our money. We're going to let our voice be heard so that people can see the light and so that people can be pulled out of the darkness. Yeah, 我们绝对不会放弃 OK, 除非 OK, UJ 的这个管理委员会打给我然后叫我道歉那我就会道歉 OK, 如果他打给我的话那就没这回事 ,OK, 大家去 Target 血拼吧 ,OK, 尽量穿着撒旦教的衣服 ,OK, 我的信仰算什么呢 ,OK? 对我来讲刚刚这个影片跟这位棒球员最令我惊讶的地方是他不是在说什么他讨厌或是针对 Target 那些摆设的商品 ,OK, 那也就算了刚刚那个影片是非常清楚的非常明确的 ,OK, 这位 Anthony,看到了这个影片，认同这个影片，然后说：“对，这个人说的没错，我是基督徒，我完全认同。”所以说呢，我来转发一下这个影片。我不是在责备这位 Anthony Bass， 因为连彼得都已经三次不认主了。但是这个影片告诉我们，就是接下来的压力会变得更大，我们被攻击的会变得更严重。在学校里，在朋友圈，你的邻居，你每天买咖啡的这个咖啡店。骄傲月会无所不在，攻击基督徒，攻击耶稣的，攻击你，要你低头的，要你道歉的，逼你不认主，然后不然你就会丢工作，丢家人，不然说不定未来还会被关监狱，被折磨，都是可能的。他们想要看到的，其实不是你过得很痛苦，不是你觉得很不公平各方面的，他们想要看到的是你不认耶稣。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帮自己祷告，因为这个是我们的常态。我们想要翻转时代，就要从我们能不能勇气的做基督徒开始。接下来所有的产业都会被骄傲月围绕 ，OK？ 包括堕胎产业。接下来这里分享一个堕胎的广告 ，OK？ 来自 Planned Parenthood。Hi, my name is Lucky.I've had an abortion, and I get gender-affirming care from Planned Parenthood. I wound up in a very, very difficult relationship, and within 3 months, I found out that I was pregnant. I was like, oh no. My abortion was one of the greatest acts of compassion I had ever committed. It was an easy decision, and it was a decision that, for the friends I had told I was trans, they were like, get it.You know, that's fine, like, great, you know, that's your decision. You want to finally begin your life. And it was just one of the best decisions I had ever made, ever in my life. Yeah, 这广告是要说服谁 ？OK， 这个女的会怀孕，就铁定是一个女的 ，OK， 只是性别错乱而已。当你为了你自己的人生做了很好的决定的时候，你会需要到处去持续的去告诉所有的人说你做的决定很好了吗？就是你做的决定是对你好的 ，OK， 而且让你得到了丰盛，让你得到了满足，你会需要把你的名字改成 Lucky 吗 ？OK， 这个通常都是别人用狗的名字 ，OK， 就是 Hi， 你好，我叫做。
Happy， OK， 我之前叫做 Ethan， 但是从现在开始呢，我就做 Happy 了，这是我的新名字，我没有任何的后悔， OK， 这是我人生最快乐、最充实的时候，哈哈哈哈哈哈。镜头还在吗？快看看，是哦，我好开心啊！只要帮我可以帮 Planned Parenthood 拍广告，我就可以维持我的开心了。很抱歉，我很难相信耶，这个人看起来是一个 lucky 幸运、丰盛、满足的人吗？我看不出来。然后这个是 Planned Parenthood 的推文，上面说，当轮到你堕胎的时刻，任何堕胎的理由都是正确的理由，说出你堕胎的故事是非常重要的，而且我们要更多的谈论这个事情的时候，特别是透过医疗照顾，我们就可以更常理化堕胎。感谢 Lucky 的分享。没错，现在堕胎的确变得比较常理化，的确变得比较容易被社会接受。OK， 以前的人呢说，哦，他堕过胎耶，哦，怎样怎样怎样。现在堕胎，他也堕过，他也堕过，每个人都堕过啊，好像堕胎跟离婚一样，已经就是是这个世界的这个社会的必经之路了。这个就是文化运作的模式，但是绝对不会让一件事情变成好事，也不会变成一个正常的事。不管他们是怎么美化一个错误的事情，永远都没办法彻底的抹去一个道德层面的基本良知。事实上，就是几乎所有的人 ，OK， 所有或者绝大多数的人 ，OK， 在某层面上都知道堕胎是一件错误的事情，就跟我们知道杀人是一件错误的事情一样。这个社会可以彻底的正常化 ，OK， 可以把六色旗、骄傲旗放在只要有眼睛就可以看到的一个地方 ，OK， 放在每一个人的这个手机跟电脑的荧幕上面、广告上面，但是你就是没办法抹去，那个是一个人类的生命，一个人类的心跳，一个母亲跟孩子的连结是美好的事实，这个就是律法写在心里最好的写照。不管我们怎么合理化，再找再多理由出来，就算我们出来宣告 ，OK， 骗我们自己身边的人，然后骗我们自己，这都是一个非常难做的一个决定，因为我们自己知道，当那个或者是那个女的自己知道，当她在那个手术台的时候，她就是在杀人，而且是在杀她自己的小孩。这个推文讲到，任何理由都是堕胎的好理由，任何的理由都是好的吗？例如说，你很憎恨男人，然后呢，你发现了你的小孩是个男孩，这样是个好理由吗？你应该要杀死他吗？但是的确有很多的人是这个样子堕胎的哦，这样子的理由堕胎的哦。中国的一胎化杀死了多少女婴？中国的男女的这个比例差这么多，不就是因为这个样子吗？不就是因为有些想要男生，有些想要女生，女生出来之后就直接给他们一盆水，这个故事不是大家都听过吗？这样子是好的事情吗？那或者是你讨厌黑人呢？ Okay， 不用说黑人，黄种人 ，OK， 或者是反正就是你玩设想你是一个女的，有一天喝醉了跟一个黑人发生了性行为，但是你很有种族歧视 ，OK， you got too drunk， 你没看到他长什么样子，你可以杀死你的小孩吗？你可以只因为你想要杀死一个黑人就杀死一个黑人吗？或者杀死一个黄种人，你就杀死一个黄种人吗？你可以因为一个人的种族，所以就杀死他吗？这个就是 Planned Parenthood 可以说的，就是可以堕胎的其中一个理由。OK， 或者是如果你是个有信仰的人 ，OK， 你是个撒旦教徒，或者是你信巴利，你觉得说献祭儿童，特别是最无辜的婴儿，这个是几乎历史上所有的文化都这个样子的。OK， 包括现在的文化也是这个样子。那这个是个好理由吗 ？OK， 对啊，因为我想要堕胎，因为我想要把我的小孩献给巴利亚。OK， 根据 Planned Parenthood， 这个是个宗教理由，也是个好理由哦。我们可以找各式各样的理由 ，OK， 不同的理由，但是结果都是一样，就是你杀死了你自己的孩子。任何一个想法、思想，最终如果带到一个很黑暗的结果的时候，这应该就是一个你不应该这个样子想的时候，你的脑子应该要大亮红灯，就是哇呜呜呜，等一下，你在干嘛？这个很不合理耶，这个很黑暗哦。这样的思想在左派里面到处都是。OK， 阉割自己吧，把自己的生殖器切掉，应该不需要任何的理由，任何理由都是好理由。不管你是怎么想的，
你认为说生下来就是这个样子的，还是你慢慢变成那个样子的？你看了，或者是你看了太多奇怪的黄色的影片，或者是任何的原因，不用管，不用思考，你就直接变性就好了。OK， 阉割自己，把自己变成一个残疾人，把自己的小孩杀掉，会这个样子跟你说话的声音，绝对不是圣灵，绝对不是你自己的良心，应该是要彻底的挡住的一个声音，因为这是一个很黑暗的一个声音。或许不是一个声音，或许是一群声音。OK， a voice of a legion。各位可以想象一下，那些天天说爱生命、天天说不要杀生、天天说要救地球、救海龟那些人，有多少你认识那样子良善的人、恩慈、慈爱那些善心人士是支持堕胎的？在一个杀人如麻的社会当中，他们自我感觉良好，认为说这是在掌握人生，他们认为人命其实一文不值，那只是受精卵而已，那只是胚胎而已，什么都不是，有心跳又怎样，脑子也还没长好啊，神经系统也还没有连起来啊，还不会感觉到痛啊，也还没有呼吸啊，杀死那个东西又怎样，那个又还不是生命。但是在火星上面一颗石头上面一个凹洞，看起来可能是一个单细胞生物的化石，就可以证明说火星上有生命了。各位听得没有错，我们的社会已经变成了一个人的命连一块石头都不如的社会。郑立新牧师来了之后给了我很大的启示，他在上面说我们只攻击这些人没有用，我们要给他们看，让他们有更好的选择。他说当时苹果出 iPhone 的时候、他没有出来骂 Nokia 或者是骂 Motorola， 反而是给了我们这个社会一支更好的电话，人很自然的就会花一堆钱去买 iPhone 了。也就是说跟我一开始讲那个影片一样，现在的人变得越来越笨，变得越来越容易被骗。我们基督徒要做的事情不是要骂他们或是说他们笨、这个我自己最 guilty， 笨的人被骂不会变聪明，也不会认罪悔改，反而会生气会发怒。他们已经笨到会去安乐死了，又怎么可能听得懂然后会改变呢？基督徒要做的事情就是熟读圣经，告诉这个世界上的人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而且神会让你的生命感到满足丰盛。我们要做的比一般的人还要好，就算在被压迫当中也要在快乐当中被压迫。那些人缺乏的是他们人生的目标，而我们基督徒要做的事情就是要比任何人都还要有更明确的目标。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